任何蝉，那个低音太厉害了嘛。对呀、啊，这重低音砰，对，超厉害的，砰砰砰，它的共鸣变强好多哎。对对对对，对啊，咚咚咚，最近就胖了嘛，要怎么样？对，你刚才唱歌的时候，我们三个人都误会你是那个，对啊，那我们三个都以为你是黄淑俊晒黑的。上次也是这样说，有一点，上次有讲过了，说过了吗？说过了，有、哦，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，真的很长高的郑敬怡大哥，哎，变白了，一个啊，不爱弄啊，没钱，比较亲切，哎，不好笑，来，哎，火车，火车，我跟你讲，来来，你们跟他们来一下啊，这样破坏他们呢，副歌，让他们知道什么叫原唱，无情的情书，对对对，咚，起一个 key， 起一个，来来来，老师起一个 key， 来来，泽明，等我一次，一二，两个老师。三四五，我有五个老师。等一下，第五个老师是万马鞋，音乐人，音乐人，我们阴阳人，我们总要分配一下嘛。我主唱啊，还用讲吗？等一下，你们唱是来宾，我要唱什么音？主音。无爱的，亲爱的，可爱的，挚爱的，永远无悔。不爱的，错爱的，真爱的，伤爱的，永远。蹉跎一辈子，你给我潇洒几个字。不爱的，亲爱的，可爱的，挚爱的，永远无悔。不爱的，错爱的，真爱的，伤爱的，永远无情。你简单记住几个字，却要我收下无尽的无声的哭，哎，恭喜挑战成功，哎，这他们是来宾，他们是主角，他们是主角，我们可以，他们不是来挑战的，挑战成功，请坐，请坐，谢谢两位老师。永远不要忘记投资自己永远是对的，没错，不要放弃自己，好不好？加油加油加油，谢谢两位，来请坐，谢谢老师，第一组就这么强，好哟，非常厉害，代表我们制作单位是不是很有心，是第一次听到那个无情的情书这样唱，希望演唱会里面加入这种元素，今天等于你们的教学相长，那我们就请他们当这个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哦，对对对，哎，价钱跟宪哥谈嘛，很好谈，对啊，很好谈，真的假的，还给他们，除了宪哥之外，其他的都可以了，除了顶之外，其他都可以去。好了，来，接着下来后面又是谁呢？你们好。我们是五六七八，我们随便唱，就把它当作是一种老师在唱。我们是嘻哈快嘴火车，哎呦，应该是香蕉在。他的名字好长哦，嘻哈快是五六七八，五六七八，嘻哈快嘴火车，一起来欢迎出场，欢迎。哟，哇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来来来来来，哎哎哎，来来来，好好访问一下，来来。是这样，喂，你们有唱吗？他们没有，只有跳舞而已啊！哇，那多可惜啊！太可惜了，对啊，对对对，对啊，哎，辣妹驾到哎！对啊对啊对对啊，太好了！小兵跟佑廷，你们两个讲句话嘛？哦，不是，我们头发也蛮长的，对。对，小兵是哪里来？小兵是原本是大学生的美的同学，但他很厉害，音乐自己有专业，所以他的表演应该是品质保证。了解了解，佑廷呢？佑廷，其实我是比较专长是在饶舌。就你饶舌，然后去翻唱人家的。可不可以饶了我？你饶舌。这个对动力火车，你们的了解有多少？你们很年轻呢。我也都常听他们的歌，尤其是我们等一下表演的歌。哦，我们很熟，是吗？对，很熟，很熟还是很熟呢？因为我们等一下表演的歌，其实我自己有一个故事在里面，所以我才选这首歌。什么样的故事？因为我以前有一个很喜欢的女生在东区，就忠孝东那里当一个店员，小五姐。然后我一个礼拜差不多就去了东区4到5次，哦，就为了看她。你本身住西区就对了，没有，就到东区去找她，结果呢？结果一样，就是我只是为了看他，但我不敢跟他讲话。那你可以给他你的名片啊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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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不是要给他名片，他应该是要走九遍了。走在忠孝东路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很好？我是不可能被音乐主导的，真的。
的，他还弄小姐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我就唱你的《忠孝东路走九遍》。来，嘿，啊，来，嘿，阿娘你敢要嘞？听着阮用心唱的歌声。表现好不好？观众朋友不好听也没关系，但至少画面是舒服的。来来来，两位小粉红带来这一首叫什么歌名？《忠孝东路走九遍》。掌声给他鼓励。忠孝东路走九遍。这首脍炙人口的神曲《忠孝东路走九遍》，结合狂放摇滚与柔情，一曲唱出男人面对情伤的心情。今天要从抒情变嘻哈变音，竖起你的耳朵听吧。忠孝东路走九遍，穿过陌生人潮，搜寻你的脸。有人走得匆忙，有人爱得甜美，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？满地的紫血光，将我的妩媚浸。过那些店买不到你爱的那双鞋，霓虹灯都关了，旁边店面都搬了，都搬了，做店面店员全都 fire。模样依旧不变，你在我脑海浮现，东区街的哪边你不知道我太傻眼。黄灯停机的靠边，我累了站在路边，在爱有头无尾，告诉我你有什么爱的感觉。简单的每一首歌曲都有我的背影。 Come on， 眼看见的每一个昨天都有你的美。忠孝东路走九遍，你以为你很美。忠孝东路极限，我管你爸妈钱。忠孝东路走九遍，一间店多少钱？忠孝东路极限，夜店就在你对面。忠孝东路走九遍，忠孝东路极限，忠孝东路走九遍，忠孝东路满街美。忠孝东路走秀，忠孝东路走秀，忠孝 LOAD。火车，火车，火车，你在看哪里？哎哎！忠孝东路走九遍，穿过陌生人潮，搜寻你的脸。插管呢？插管，插管。带着甜美，只为在你擦肩而过的心碎。R&B 与爵士傻傻分不清，动力火车一头雾水。你留下的世界一直离破碎，我可以无所谓。哇，乱七八糟！不知道 R&B 跟爵士有什么？没有，我跟你讲，诚实啊，没有，主要是身体的律动，他身体每一个地方都是音符，有没有？来来，一起来。